而道路上窜起浓烟，消防员在现场布水线灌救中，仔细一看，一辆小货车翻覆在路旁。事发在今天中午12点，一名23岁刘姓男子开着小货车，行经国道1号北向46公里桃园路段，疑似因为没有保持好安全距离，撞到开在前方的连接车，导致车辆失控翻覆到外侧路肩，接着就起火燃烧。警消获报后到场，幸好驾驶紧急逃生，并没有造成人员受伤。火势在12点半左右顺利扑灭，确认双方驾驶酒测值都是零。这起火烧车意外一度造成后方车流回堵约5公里，确认起火原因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。开在路上真的要小心，国道上最常见的事故就是没有保持好安全距离，除了会挨罚之外，如果导致人员伤亡，将会被吊扣或吊销驾照。以上掌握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